做伙来遮伫做礼拜吼。无论伫在座还是伫网络顶面，咱今仔礼拜中间有2首圣诗要来做伙来唱吼。今仔日是由咱的儿童来侍奉，所以诗会、甲祈祷、甲读圣经，拢是咱的儿童吼。所以特别伫礼拜中间有选2条圣诗，一方面互遐个儿童嘛会晓唱，一方面真简单，2条歌绝短绝短，头一条歌圣诗伫咱的台语圣诗183首，上帝是我天父，上帝是我天父吼。这条圣诗真简单，咱知伫咱的信仰顶面有一个三位一体，咱讲三位一体，就是圣父、圣子、圣神。这条圣诗就是讲到这三位一体。当然，三位一体是咱的信仰顶面是真重要，毋是讲有3个神，是这3个天父、上帝、耶稣基督、圣神，3个成做一体，伫咱的信仰顶面吼。咱来看这个圣诗183首，咱即摆还阁有时间，咱做伙来读一解吼。头一段吼，来做伙来。上帝是我天父，我天父，我天父。上帝是我天父，伊照顾我。真简单吼，上帝是创造的上帝，伊照顾我，伊是咱每一个人的天父，伊照顾我。这真简单的一条吼。第一条吼，第2个来，第二节来，耶稣是我救主，我救主。我救主，耶稣是我救主，伊赎回我吼，伊赎回我。耶稣基督是上帝，伊成做人的形态来到这个世间，来拯救咱每一个人的罪，所以伊来赎回咱每一个人。咱每一个人是罪人，但是耶稣赎回咱，赎回咱，所以这是一个真重要一个信仰的中心。第3节，咱做伙较大声来读一解来。信神是我多数，我多数，我多数。信神是我多数，伊教是我吼。信神这有影是较歹解说，但是信神就甲咱心中可能伫咱随时伫咱的心内底，甲咱教示。伊会来带咱行正路、正路。上帝从一口气放伫咱每一个人的性命中间，就讲信神来到咱的中间。来引带咱，互咱行真正的道路吼。所以这条信息真简单，一个是天父，一个是耶稣，一个是圣神吼。来，咱听琴弹一下吼，咱做伙来唱第1节。来，做伙来。上帝是我天父，我天父，我天父。上帝是我天父，伊照顾我。第2节，耶稣是我救主，我救主，我救主。耶稣是我救主，伊赎回我。第3节，信神是我多数。我多数，我多数，信神是我多数，伊教是我。第3节信神是我多数吼，我甲小朋友讲一下，圣灵是我的老师啦，导师就是老师的意思，等于老师会教导我们，信神伫咱的在我们心中会教导我们。所以这是这一条诗的意义所以咱大家每一个人，咱兄弟姊妹对这条信息我会记得伫细汉时阵这条信息就伫我的心内因为记得对主流开始，从细汉主流就开始唱这条歌，因为这短，但是内底讲到咱的信仰的中心，自细汉就开始有这个印象伫内底，三位一体到伫咱长大成年了，伫咱的信仰顶面，确实这是一个咱的一个真确实的一个信仰的中心来，刷搁一首嘛是真简单，但是一个主流时常会唱的一条歌叫《主的叫咱人》540首，咱3个做伙来读一解因为这
这条信息真简单啊，咱时常听啊，内底有真侪意义伫内底。来，咱做来读一届吼，较大声来。主得叫咱人做真光的灯，亲像一支一火，明是照光明。这世间有黑暗，多人着达，咱着照伊光，一人一角。哦，这内底有一句话讲，多人着达。哦，多人着达的意思就是讲吼，咱时常会跋倒。因为伫黑暗的所在，咱知真黑暗，咱拢靠目睭伫行，伫做代志。但是去到一个黑暗的所在，有当时咱看无头前去使，所以常常会跋倒，着达就是跋倒。所以咱着爱照光吼，咱着照伊光，一人一角，毋是讲一人摕一角出来，一角的意思讲角落吼。所以每一个人拢爱去一个角落，将光甲照，将这黑暗甲变作光明吼。所以这条歌的意思是安尼吼。伫迄个马太福音第5章吼，第5章的所在13节到18节，是主耶稣甲伊的学生伫山顶顶面伫甲讲一寡祝福的事吼。伫遐伊也甲门徒宣告讲：你是世上的啥盐，你也是世上的光吼。甲遐伊的学生讲：你是世上的盐。也是世上的光，咱知盐会互物件袂腐坏，光会互啥黑暗变作光明。哦，所以伫这条歌的意思就是安尼。哦，咱拢要做一灯火共款，这个灯火袂使放伫啥下骹倒骹，咱爱放伫倒面。哦，这个房间才会光吼。所以这是咱来了解吼。啊，第2节来做伙来，主得叫咱人归因光互伊，咱的光若光明，袂互伊欢喜。伊暗路看世间，亲像乌目，咱着照伊光，一人一角吼。第3节来，主得叫咱人逐位做光灯，人有罪恶忧闷，做心无味。看世间真黑暗，若亲像乌目，咱着照伊光，一人一角。后来，咱来所唱第1节来做伙来，咱着叫咱人的天，亲像一支你是最光明。这世间有黑暗，多人着达，咱着照伊光，一人一角。这第2节，主得叫咱人归因光互伊，咱的光互伊，莫互伊欢喜。伊黑那看世界，亲像乌目，咱着照伊光，一人一角。第3节，咱着叫咱人归光地，咱做好做心无味，看世界真黑暗，亲像乌目，咱着照伊光，一人一角。哦，咱照光伫这黑暗啊，一人一个角落吼。以上咱3个主日先来做伙来准备今仔日早起的礼拜。请安静，同心来敬拜上帝，走吧。
恁着感谢耶和华，求叫伊的名，伫万百姓的中间保养伊的所作，着因时伊唱歌学乐，谈论伊一切奇妙的所行，三甲来因时学乐上帝。圣诗183首，圣诗183首，请起立。只是用使徒圣经教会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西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比拉多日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祖路因府。第三日，对死人中高活上天，他坐伫十二爸上帝大边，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讲道的教会，信道的上道，做赦免，肉体古活，永远活命。阿门。请坐。38篇用启应文第38篇来应答上帝的话。启应文第38篇。天下万行事拢有伊的记，死有时，灾情有时，哭有时，哀伤有时，重放有时，清热有时，超生有时，保存有时，疼有时，冷静有时，疼有时，战争有时。我知上帝所造一切，拢会留到永远。上帝安怎做，是要互人定伊的名存信存敬畏。请大家来按头祈祷。天地的爸，阮感谢你，今仔日是日当主日，感谢主赐予阮有机会，予阮有真好的学习，互主的牧养，互这全世界疫情久久无来教会，但阮伫厝学习真济。阮感谢主耶稣，阮来教会学习圣经真理，疼所有的人。全世界拢无平安，行兄中求主怜悯。这全世界的人悔改认罪改变，天父啊，求你赐合喜乐来帮助你的细囝，会使改变家己以前的习惯，将家己放伫主的手，在阮一切所需要的兄弟姊妹所求的，得到主的保守看顾。天父疼阮，耶稣也已经救咱，请帮助每一个人会使得胜，将基督内的丰富的性命活出来。
感谢天父听阮的祈祷。即时，阮也要照主教示的祈祷文，同声祈祷讲：阮天的父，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照你家日就伫天里，阮的时咱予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要赦免负阮的人，导恁带阮得入去，导着阮转离伊的歹，因为国、阮的荣光，拢是你所有，到大大无尽。阿门。
且做伙强读上帝的话，记载伫旧约尼希米记第4章第16节到21节。对迄条了后，我的奴仆一半做工，一半举手挂灯牌、夜景、穿盔甲。歌长拢徛伫犹大众人的后面，起成树的、大地的、搁大鹰的大，一手做工，一手也滚去。起座的，大家爬倒，照安尼起座，分扫各个伫我的身边。我甲遮个贵族、官长甲其有的百姓讲，即个工扩大。咱伫城树顶分开3里不止远，恁无论伫倒落，听见扫角的声，由着日子来到阮遐，咱的上帝要替咱交济。阮安尼做工，因的一半举手，对天父光到现出现的时，请陈老师讲道。听无是因信因责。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有一位智慧的老师，为着要予伊的学生找到幸福人生的秘诀，就带伊的学生到全国上宋乡的庄脚，找到一户上善的人家，并且拜托因，予因2人住一暗。这个老师甲学生，因2个人入去迄个厝内四界看。迄间厝内面拢无啥物值钱的遮物件，四面的壁看起来嘛是敢若要倒，摇摇摆摆。厝顶嘛是用草所搭的，所以落雨时应该嘛会漏水。但是上厉害的就是，这间细间的厝竟然住8个人。这个人身躯所穿的嘛是破衫破裤，因的面貌看起来嘛非常的忧愁。这老师看了这个厝内，就带伊的学生行出这个厝外，然后哪行哪讲，哎呀，这个花啊，真正是非常的善。但是当因行到厝外，看见这个人有饲一只牛，就是一只真普通的牛。但是因规家看这只牛非常的重要，这当对因的对话看会出来。因的对话就是会问讲，敢有饲牛？牛敢有清气的水通啉？你敢有将牛关好？紧去接牛奶啦！因这个对话就互人感觉到讲，这只牛就是因生活的中心。虽然这只牛接出来牛奶，敢若勉强维持因的生活，但是因看这只牛就是因厝内非常重要的一份子，因为这只牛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就是互因会伫真散佚的环境的内面，会当看见哇，因的厝边会讲哇，因兜有一只牛呢。因就安尼伫遐困一暗。第2天早起，这个老师甲学生趁这个火啊还袂起床的时，因就准备起床，准备要离开。但是这个学生内心非常犹豫，讲老师，你带我来遮，你到底要教我什么？爱我安怎去找到幸福啊？所以伊内心非常犹豫。就伫因慢慢要离开的时，这个老师轻声甲伊讲：“你着细里看，我要开始教你上课啊！”这个老师慢慢行往这只牛，突然间摕出一支刀，然后一刀就堵往迄只牛的脑后，迄只牛当场就老火就死啊！哇！这个学生硬去。但是惊讲甲即个人吵去，就真细声甲老师问讲：“老师，你是咧教啥啦？你竟然将因唯一有价值的牛杀死呢？安尼因以后是要安怎生活？”这老师嘛毋管学生伫遐抗议，也是学生的疑问，伊就做伊行。所以这学生虽然无理解，但是嘛无办法，只好缀老师离开。但是伊的心内一直为着这个伙仔，因无法度生活，伊伫遐来担心，伊伫遐咧艰苦。1年了后，老师建议讲：“咱搁转来迄家伙仔来看卖一下。”经过几天的旅行，因总算来到迄个所在，但是非常奇怪，
伫同一个地点，进前迄间看起来要破的厝，竟然无去啊！取代是一间看起来阁新阁好的厝。哇！即个学生内心想讲，大概即家伙仔伫即只牛死去了后，无法度生存，所以因搬离开啊。但是伊阁想讲，伊就想要知影讲，即家伙仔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就去弄门。出来开门的是一个真亲切的查甫人。学生一看，即个就是1年前接待因的迄个男主人嘛。但是伊即马看起来哪无共款，清茶真整齐，面带笑容。学生就甲问讲：阮是1年前阮来借恁兜住的，但是阮即马看的你，甲1年前的你，敢若有差真济呢？即个男主人毋知影讲，因就是1年前将因兜的牛抬死的人，所以就接待因2个人入去坐，甲因分享伊性命变化。即个男主人讲：1年前毋知是谁嫉妒阮兜有一只牛，就将伊抬死。阮第一个反应是非常绝望，因为伊是阮兜唯一的财产，阮生活的重心，并且嘛因为伊，阮才会当得到厝边的尊重。但是牛死啊，嘛无法度挽回，阮日子嘛爱照过，所以阮只好去找其他的代志来维持阮的生活。阮就想讲，阮的后面有一块空地，所以阮就将伊整理好势来种菜，修行勉强会当过生活。无想到过一段时间了后，生产的量超过阮每一工所需要的，所以阮就将假的菜摕去市场卖，然后阮搁去买搁较侪种子。无偌久了后，阮就趁搁较侪钱。这是阮一世人以来，阮无想到阮会当过安尼的日子。就是阮竟然会当有钱，会当去市场去买衫、买裤来穿。伫顶个月，阮嘛存有够额的钱，会当来起一间厝。无想到阮会当来过进前阮所想象袂到的生活。这个故事叫做《向台我的牛》。作者用这个故事来提醒，每一个人拢有牛，但是这只牛毋是真正的牛。是咱定定所使用的借口、理由、负面的想法，也是自我安慰，或者是别人对你的意见，也是看法。这物件阻止咱无法度去突破。亲像故事中间的这户人家，因过去的重心就是迄只牛，所以虽然因勉强过生活，但是一天就安尼过了一天，什么拢无改变。若毋是因兜的牛死，因绝对嘛是安尼继续过落去。因为伫一个真安全舒适的环境，每天用一天过一天的态度，是比突破，是比改变，是比面对问题搁较容易。所以尼希米带这以色列人来重建耶路撒冷城墙的时，咱看见嘛是真侪牛伫遐来出现伫伊的面前。这个牛有的是对外在来的攻击，但是有的嘛是对内部来的忧愁失志。尼希米伊会当转身来离开，转去波斯做伊这个做官的生活，但是伊嘛会当勇敢来面对，无互这个牛拖磨伊的心智甲伊的义相。伫第2章，当这个重建城墙的工课开始的进程。外在攻击嘛已经出现，所以当这以色列人因开始来做工，攻击就来到上悬的所在。第1节到第3节讲，这外族的人有2个人叫做参巴拉甲多比亚，伫遐踢笑因讲：恁这软弱的犹太人会当做啥呢？恁想要设法，互恁家己坚固吗？恁想要限制恁会当成功吗？恁要一日成功吗？要对土堆中提出互火烧过石头来起造吗？所以非常看袂起因。这多比亚嘛笑因讲：恁所起的墙，若有一只狐狸上去，就会甲伊这个墙打互倒。恁做这工无路用啦。
并且上恐怖的就是，因毋若伫口头踢笑因，甚至联合其他的外族，都无要来攻击耶路撒冷。即时耶路撒冷因的城墙敢若起一半，哪有可能有能力会当来对抗这外来的危险呢？毋过，毋若这外来的危险，尼希米搁面对家己的同胞的失志惊吓，因甲尼希米讲，哎，你看。这物件，这城墙倒去的物件，搁遐尼济，阮已经无力来担，所以阮袂当起造城墙啊。咱敢会记哩？原本因以前是讲，咱起来起造吧，但是牛出现伫因的面头前，为着避免冲突，为着安全，因讲阮无可能来起造啊。因已经失去信心，无气力，搁较免讲。因会记牢上帝的异象，因的目睭敢若看见迄个起一半的城墙，因敢若看见外族的计谋，但是因袂记得上帝的恩典，因袂记得即个波斯王安怎来要帮助因，因竟然有10摆来求尼希米派兵来去救援因。但是面对这个困境，尼希米第一个反应毋是甲波斯王求救，讲你紧。增加军队来救援，嘛毋是爱波斯王讲，你帮助我去拄起遐个对敌。尼希米第一项做的就是祈祷。第一段伊的祈祷是第40到第5节，伊家己个人私人的祈祷。伊伫遐祈祷讲，阮的上帝求你听，因为阮互人看轻，求你互因的诽谤归伫因的头壳，互因伫受掠的地拄着抢劫，无伫压砍因的罪过。无伫互因的罪恶对你的面前撤销，因为因伫起诉的人的面前激动你的生气。咱看这段祈祷，这段祈祷是上帝，是尼希米求上帝安怎处罚这只的攻击因的人。哇！这段祈祷敢若咱所认知的信仰，也是耶稣教咱讲爱听对敌，为着对敌祈祷的安尼教导，敢若无共款呢？咱内心看到安尼祈祷，会想讲：哇，我哪会当亲像尼希米安尼祈祷，求上帝报应紧紧临到遐攻击我的人，毋知影有偌好咧。但是咱袂当掠掉咱家己想要爱的经文来持守。咱爱来看尼希米为虾米会讲这个话，只有2方面的解释。第一个就是尼希米甲咱共款，拢是人，面对这个人的攻击，伊当然会想要埋怨。但是，伊是来到上帝面前，甲上帝讲，伊无去找别人讲，来惹出搁较侪代志，伊直接来到上帝面前来表明伊的痛苦。兄弟姊妹，这互咱真好的学习。有的人会认为讲，哎呀，我伫上帝面前讲我的对敌对我安怎，我偌委屈，好亲像我敢若是一个要爸仔，伫甲上帝打小报告。就是讲，咱有的人会认为讲，伫祈祷内面，伫遐控诉我的对敌，讲伊的无好，这嘛敢若毋是一个基督徒应该有的行为。因为圣经拢教咱爱安怎，爱赦免人，爱疼人，安尼我哪会当甲上帝讲，即个人会无好咧？但是上帝无爱咱做一个双面人。上帝当然知影，拄着即种情形的时，咱会生气。但是尼希米的祈祷，互咱看见，伫咱受委屈了后，咱会当伫上帝面前来表明咱的心情，较毋是去找人埋怨。有时咱讲话迄个人，有可能会当同理你的心情，但是伊无法度解决你的问题，伊嘛无法度医治你。但是你讲话对象，嘛有可能会产生真侪话，制造搁较侪问题。但是咱的上帝，伊听咱的祈祷，伊毋若听，伊嘛接纳咱所有的心情，甲咱的软弱，甚至是迄种看起来真无属灵的祈祷的内容。但是上帝，伊嘛毋是静静在听，伊嘛会回应。虽然伊无亲嘴讲咱来讲话，但是圣神透过咱所读的圣经，咱身躯边的人来进行医治甲安慰。另外一方面，尼希米的祈祷，伊毋是为着家己在祈祷，伊是在敲找上帝的公义，伊仰望上帝的公义临到。
所以伊毋是替家己认为的正义伫出声。这嘛提醒咱，有时基督徒真爱去扮演正义使者的角色。咱认为咱是替天行道，咧替上帝行公道，但是问题是，咱家己认为的正义，敢真正是上帝的公义咧？有一段经文，咱会当来思考，就是耶稣甲伊的学生入去一个撒玛利亚人的庄舍，但是无人要接待因。这个人无行中东的人，因应该有的招待出外人的迄个规矩。因为咱知影中东的人，因应该有即个好客之道，但是这个撒玛利亚人因无。所以雅各甲约翰就问耶稣讲：主啊，你爱阮叫火对天降落来灭因吗？哇！这个雅各甲约翰因内心想讲：阮是伫替天行道呢。耶稣啊，即群人无接待恁呢，无接待阮呢，咱就应该安尼做来处罚因。看起来真正是非常的正义，但是行伫因头前的耶稣，越过身来责备因，因为因无明白耶稣的心意。虽然耶稣平素嘛责备人，但是伊责备的拢是遐脱害人就近上帝的遐行为。但是这个学生无明白耶稣疼惜人性命的心意，这个学生无明白耶稣愿意人人得救的心意。甚至耶稣是愿意为着所有的人来死的心意，这学生也无明白。所以兄弟姊妹，祈祷真正是咱一生爱学习的功课。当然，咱会当做迄个真直觉的祷告。什么叫直觉的祷告？就是咱会当为着咱需要一切拄着的困难来祈祷。直觉祷告好亲像是一个紧急信号灯。甲上帝讲：主啊，我现在真需要你的帮助。但是基督徒袂当一直停留伫安尼的祈祷，咱爱有搁较济属灵的祈祷。属灵的祈祷毋是讲方言，毋是倒落去。属灵的祈祷是咱甲上帝真真实的对话。这个对话就是建立伫咱对上帝的认捌。咱若对上帝认捌哪来哪清楚，咱就会当甲上帝有真真实的一个对谈。透过咱平常读圣经，透过咱对伊认捌搁较深，就是透过咱参加真侪信仰的课程，咱伫信仰的团体中间彼此分享，听见这兄弟姊妹因伫面对困难困境的时，因是安怎来倚靠上帝，这嘛会当来帮助咱。所以，当咱伫认捌上帝哪来哪深了后，咱就会当做安尼一个属灵性命的对话。咱袂阁敢若为着咱的需要，伫祈祷上帝，咱会当甲上帝有真真实的对话。搁来，咱看见，当这以色列人面对敌趁机会要来攻击因的时，因惊甲哪止，10摆来求尼希米增加军队。尼希米听见伊的同胞安尼情形，伊无责备讲：啊，恁这软弱无志气的人。尼希米是搁一摆来激励因，但是尼希米爱因伫困境中间去看见上帝。尼希米甲因讲：无得惊，就记得主是大搁通惊的。尼希米叫因着记得，爱记得啥呢？尼希米提醒因。恁就将恁的注意力对准上帝，毋是一直去看迄个看会见的对敌，因为人是有限的，无算做是甚物。但是上帝是无限的，所以伊是咱敬畏的。咱爱敬是上帝啊，上帝是无限的，是咱看袂见的，所以遐看会见的对敌算甚物咧？并且对敌甲困难。袂因为咱付出搁较侪时间甲精神，就会减少。但是咱的目睭若一直注意遮个，会互咱哪来哪失志。因为咱的目睭所看的就是遮个问题嘛，就是遮个牛嘛。所以尼希米爱因伫困境的内面，爱一直将全能的上帝记牢伫因的头壳内面，无留芳互魔鬼，莫互魔鬼找着机会侵入因的心思意念。一点仔一点仔偷摕因对上帝的信心。
兄弟姊妹，这嘛是对咱的提醒，因为魔鬼嘛真厉害，伫抢夺咱的灵魂。当伊成功，互咱的心神转离开上帝了后，咱就开始行远毁灭。亲像卖耶稣的犹大，当伫约翰福音13章第20有安尼讲，食下饭顿的时，魔鬼已经将出卖耶稣的意思放伫加略人西门的囝犹大的心。所以历史上真侪人替犹大来讲话，讲：哎呀，伊较衰尔啦，这拢是魔鬼的计谋，哪会当怪犹大咧？伊敢若是一个工具。但是偏偏是耶稣的学生，为什么只有犹大伊会卖耶稣？咱以前拢讲，即个犹大是爱钱，所以伊出卖耶稣。但是另外一个原因是啥？伊捌耶稣无够深，伊从来毋捌亲像其他学生称呼耶稣是主啊。犹大拢称耶稣是啥？rabbi， rabbi的意思就是老师。伫伊内心认为耶稣不过是一个老师，毋是上帝找来弥赛亚。这个人嘛无可能带阮推翻罗马政权的统治。所以犹大真容易会当因为安尼做出出卖耶稣的安尼一个行为。虽然魔鬼已经将出卖耶稣的意思放伫犹大内面，但是嘛有真侪机会，犹大是有能力会当做出正确的判断。因为耶稣已经有事先提出警告，耶稣讲：恁中间一个人甲我三甲食的，要卖我。耶稣已经知影。所以，伊伫即时应该嘛会当反悔，会当悔改。耶稣甚至讲出即个人的结局，若是卖人囝的有才的啊，迄人无出世较好。犹大听到安尼，伊嘛会当悔改，无做安尼的代志。但是犹大伊选择的毋是悔改，因为伊的心已经互魔鬼占掉啊。所以兄弟姊妹，尼希米提醒咱，着记得，当记得，着记得咱的上帝。这个记得，毋是讲咱伫咱的宗教信仰顶面交一个我是基督徒。这个记得是咱对信仰有正确的认捌。但是正确的认捌，就要透过正确的学习，毋是靠咱的经验，因为靠经验无法度有正确的认捌。今仔日是咱教会儿童组来服侍主日礼拜讲台服侍，伫咱每一年拢会安排安尼主日，互囡仔来参与服侍，就是唤醒咱所有兄弟姊妹对宗教教育的重视。咱拢非常重视伫即个世间的教育，咱拼命送咱的囡仔去上好的学校，拼命互因去补习班、安亲班，咱真努力来栽培咱的囡仔。但是伫信仰方面咧，咱敢有努力伫栽培因？咱敢有努力，互因自细汉就行伫一个对信仰有正确认捌的道路，然后互因一世人袂摇错。兄弟姊妹，当咱的细囝，因伫一生中间永远记得上帝，无论因以后拄着逆境也是顺境，相信因拢会是上帝合上帝心意，互主祝福的一个人。过来，咱来看尼希米爱因伫困境中间去看见家己的责任，就为着恁的兄弟、恁的囝、恁的查某囝、恁的某、恁的厝体来交战。所以上实际去做这个城墙，毋那是为着上帝的义上，毋那为着上帝的名，毋免去受着侮辱。搁较重要、搁较实际是啥？为着恁啊，恁家己啊，家庭，恁的后一代，这是恁上关心的。所以为着恁的家庭，勇敢来征战吧。我相信咱中间做父母的，咱所想所做，拢是为着后一代。咱毋望因会当有教育的气力，甲人竞争；咱毋望因会当无后顾之忧，甚至咱中间真侪长辈，伫破病时嘛毋敢甲咱的囡仔讲，哎呀，惊甲因制造麻烦。咱伫世间的代志拢会安尼想，但是伫信仰方面的代志咧，
哎，无要紧，等伊考试考完甲讲。哎呀，等伊的工作较稳定甲讲，啊，等伊的囡仔较大汉甲讲。但是当咱想要讲的时，咱已经无任何影响力。所以兄弟姊妹，伫信仰方面，咱嘛要为着咱的后一代来征战。咱的后一代面对的压力比咱这代搁较侪，因为因面对的是一个真快速变化的世界。若无上帝恩典，若无耶稣伫因的内面成做信仰的救主，若无信心引带因提醒因哪有气力来面对遮个咧？有真侪爸母讲，哎，我囡仔无用，我替因祈祷就好，会当安尼做，但是这无完全，因为基督教信仰无需要祭司来替咱祈祷，上帝爱的是咱家己来到伊的面前，所以咱应该做的就是将囡仔带来上帝面前，互伊有机会会当认捌这个信仰。另外，伫咱最近，咱教会伫讲建堂。嘛需要咱来替咱的后一代来征战。其实，伫2礼拜之前，咱建堂的计划提出来，甲咱所有兄弟姊妹来分享的时，就有人会来找我来分享因的看法。但是我毋是财务，嘛毋是起造教会建筑的专家，所以钱要安怎来，建筑物要安怎去，我拢毋知影。但是我会当唯一会当知影的是啥？当咱决意要起一间新的礼拜堂，咱所想的无过是咱即群人，咱所想的是啥？这后一代，就是今仔日坐伫咱中间的这儿童、这青少年，甲因将来会接触到的人。咱看今仔的经文，这以色列人无讲，哎呀，等阮的囡仔较大汉，咱才来起造这个城墙嘛。因无讲，等阮较有气力，等阮无对敌，阮才起来起吧。咱看见，当尼希米基督煞，伊将原本摕工具伫遐起城墙的人组织起来，互因徛伫城墙后面，地势较低，对敌看袂到的所在，伫遐随时来防备。所以当对敌听到因安尼做，就暂时拍消要入攻要攻击这个耶路撒冷的计划，并且对迄时开始，所有的人一手做工。一手提兵器，这表示因非常的警戒，并且听到哨角在弹的时，嘛自执起来。兄弟姊妹，当对敌看到因安尼，敢会惊？当然会，因为对敌看见无过是迄群残兵败将、惊吓、毋知安怎做的一群人。因看见的是一群勇敢备战的百姓，并且这群百姓胸有成竹，伫遐讲。阮的上帝替阮交战，然后上帝的同在。虽然这个人摕毋是真精良、真厉害的兵器，但是上帝要互因得胜。同款，当咱决意要建堂，若是这个建堂是上帝交代互咱的责任，咱嘛相信，富有的上帝会用伊的方法来补足咱所有的欠缺。但是咱需要的是啥？坚持甲信心。就亲像当以色列人离开埃及的时，头前面对的是红海，后面是埃及的追兵，会发生什么代志？因毋知影，因所看见的就是绝望啊。但是当约柜伫头前带头，当祭司踏出第一步，因嘛顺服缀伫行时，咱看见红海伫因的面头前来分开啊。所以兄弟姊妹，伫面对困难，咱需要的是将咱眼前的牛来撒开。若无，咱活袂出上帝要伫咱身上所要显明的一个荣光。并且咱嘛爱相信，当咱愿意去面对，上帝一定替咱征战。上帝使用的方法咱毋知影，但是只要咱注目上帝，知影伊所想事的毋是惊吓的心心，是关灵，是仁爱、守己的心心，咱就勇敢起来，咱就将家己来装备起来，并且倚靠咱的大牧者，咱的上帝要替咱征战，咱做伙来祈祷。主啊，恳求你撒开阮眼前的这个牛。这个牛不时地互阮丧失志气，互阮软弱，
互阮毋知影要安怎行，互阮袂记得去倚靠上帝。主恳求遮个牛拢总对阮的眼睛来撒开，帮助阮只有仰望你，互阮只有看见你，无互遮眼睛的困难捆绑阮的心神。主恳求你帮助阮所有兄弟姊妹，特别阮为着今仔日阮的教会遮儿童，也是为着即个世代所有的儿童祈祷。主因面对真大压力，主因面对的世代时代是无法度看见的。主，阮恳求你祝福因，帮助因，互因会当健康长大，互因毋但伫世间的知识有成长有学习，互因也伫耶稣基督的真理顶面会当来装备家己。主恳求你帮助起造遮儿童，帮助因，也起造每一个家庭，互所有的父母、所有的阿公阿嬷，因有智慧会当来养饲因的囡仔。阮将阮教会的家庭拢交伫主你的手里，恳求你引带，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三角来因时回应上帝的话，圣诗540首，圣诗540首，请起立。秀雅执事、庄博雅执事来负责奉献。
情小组，改名做单一力小组，欢迎来转到45岁的青年参加。第4点，今仔日下晡12点半要举行中级会，会后要举行中级读册小组，请中级参加。奉献部分若有错误，请向中级修正。周间聚会甲后日爱圣工事奉，请家己看，请牧师补充报告，甲介绍新的下朋友。好，来，咱今仔日是咱教会教育事工奉献主日，同时咱嘛要颁发即个奖学金，互咱请即个三宝里牧区王世维长老来颁发奖学金。互咱的名单拢放伫咱的即个周报吼，咱国小的有佩勇、新桥、昂轩、永兴、玉威、兆兴、博兴、以山、双鱼、双岩、廷芳。好，咱是不是请国小组的下来？好，咱请国小组的学生来。刚刚我念到的佩勇、新桥、昂轩、永兴、玉威、兆兴、博兴、以山、双鱼、双岩、廷芳。好，这是顶学期的这个奖学金。好，咱请长老来颁发奖学金。好，咱这个囡仔因评审标准，若是伫学业顶面的标准，吼，当时嘛有看因参与伫教会的主日学的迄个服侍，吼，所以这个囡仔伫主日学嘛拢有真好的服侍，吼，咱甲因拍扑啊，吼，甲因恭喜。奖学金呢？好。来，咱嘛今仔日咱是即个遮囡仔伫服侍讲台吼，其实因遮差不多转来教会恢复因的主日学，差不多甲2礼拜，所以咱旧年拢有遮囡仔献诗，但是因甲恢复2礼拜，所以袂赴伫遐来练习吼，所以今年咱就无献诗。咱嘛为着遮囡仔祈祷，因为因真正面对的是真大的压力甲困难，吼，咱嘛恳求主享受因的父母，也遮的阿公阿嬷，互因有智慧，会当来。才会照顾才会细囝。奖学金呢？哦，好，安尼咱先，好先拍照吼，好来，好来，已经拍好照了哈，好，好，他们有点站着有点尴尬了哈，好来，好翕好啊吼，好来，咱拍无法搁一届吼，来鼓励这囡仔，好，来请回座。好，高中职组吼，就是博元、静婷甲钟玲，因敢有来？有来吗？没有吼。好来，应该伫楼卡聚会吧？他们是不是在楼下聚会？在2楼嘛，吼，在2楼聚会吼。好来，过来是研究所与大专院校组吼，巧佳跟乃恩。敢有来？拢无来吼，好来，好咱就替这个囡仔来欢喜。好来，咱即时咱为着咱的兄弟姊妹来祈祷，互咱来为着咱兄弟姊妹吼来就是咱中间的刘学历弟兄吼，学历弟兄伊伫拜5，因为肾脏衰竭已经蒙主温调，互咱恳求主来保守看顾伊的家庭。咱嘛为着咱的台湾，甲咱的世界来祈祷，恳求主会当来看顾即个世界。嘛看见昨伫咱的台湾嘛有发生即个就是最近有发生即个高雄的即个大楼的大火吼，死真侪人。咱嘛恳求主安慰因的家族。咱嘛为着昨嘛发生迄个自然体验营吼，有真侪。有遮囡仔甲家长吼，有几个人吼还袂找着，咱嘛恳求主会当来扶持。好，咱嘛为着各地宣教师来祈祷，好特别为着咱教会所关怀即个广福牧师，吼，就是去缅甸宣教的广福牧师，伊囡仔伫前几日吼烫着面吼，所以咱恳求主会当医治。咱嘛为着教会建堂评估来祈祷，恳求主引带咱。为着大院的兄弟盛渊兄，这是咱严丽老师的爸爸，吼，伊即马
伫安宁病房，恳求主的扶持，为着吴义清牧师甲准先兄，嘛为着机体来祈祷，伫厝里疗养的路德、中正长老、幼清姐、丽尊兄、富美姐、素贤姐、邱玉姐、应轩、美莲姐、钟贵兄、庆和兄、秀恩姐、志金姐、迪雄兄、张老师、李霞姐、美兰姐、民主姐、邓妈妈、公基姐、陈基雄长老、阿淑姐、怡礼、素梅姐、方梅姐、谢丁兄、明理姐、富美姐、阿菊姐、国元兄、东龙兄、幼庄兄、李雀老师、嘉豪姐。咱嘛为着秋菊姐来祈祷，伊今仔日敲电话我吼，声音非常非常的喘吼，所以咱恳求主会当医治，互咱开喙，为着咱遮兄弟姊妹，为着世界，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主啊，感谢你今仔日，互阮遮儿童做伙来参与伫主日礼拜服侍，恳求主祝福因，互因的一生会当认捌你，行伫你的正道，祝福因一生无摇错，永远行条你。也祝福遮的家庭，互因伫养饲囡仔的时，会当用主耶稣你的真理、你的疼来养饲。主，阮也为着阮的教会的兄弟姊妹祈祷，主，阮为着学历兄弟来祈祷，主伊的家庭，恳求你扶持照顾，主伊受主恩调，恳求你也保守伊的太太、伊的囡仔，互因有教育的气力，也为着伫病院的遮兄弟姊妹祈祷，主恳求你来照顾扶持，久长病痛伫厝里的兄弟姊妹，也恳求你医治，也帮助因的家庭做伙勇敢来面对。主，阮也要为着阮教会建堂来祈祷。若是主你的旨意，恳求主你引带，也恳求主你帮助。若是你的旨意，恳求你，互阮有勇敢、有信心。主也要为着阮的台湾来祈祷，恳求你保守台湾。最近有一寡的灾难，恳求你安慰遮个受难的人，帮助因。主也要为着阮的疫情祈祷，恳求你保守，互阮的台湾，咱会当伫即个疫情世界要真严重的时，互阮会当平安，也恳求你医治即个世界。主，即个世界有真济的天灾、战争，也是疫情，你无欢喜的事拢在发生，恳求你的医治。主，阮也要为着广福牧师的后生来祈祷，恳求你也帮助，互伊得到上好的医疗。主，阮将阮的教会兄弟姊妹，愿拢交伫主你的手中，恳求主你引带保守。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一时来临信息420首，信息420首，因时后且无事足道，且起立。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相通，甲恁众人伫地，对即时到永世的无尽。阿门。请坐。